水果沙拉。 Studycat 汤姆和巴伯饿了，我想吃水果沙拉。我来帮忙。我们有一些草莓，一个菠萝，一个苹果和一个椰子。 Studycat 要草莓，请给我草莓，汤姆。汤姆放了袜子。 Studycat 要一个苹果，请给我一个苹果，汤姆。汤姆给了 Studycat 一件 T 恤。 Studycat 要一根香蕉，请给我一根香蕉，汤姆。汤姆给了 Studycat 一只鞋。水果沙拉做好了。Studycat 和汤姆不喜欢它，但是巴伯喜欢它。老鼠，黄色，打汤，一个鼻子，一根香蕉。